奥特曼呢？奥特曼，我给你演呗。嗨，我是杰德。你最喜欢哪个奥特曼？我小时候看的最多的是泰罗，还有就是最近的就是迪迦，看的还害怕、啊、小时候。这怕那怪兽从里边跑、啊。泰罗是扁的哈、啊，那、这个。对。不是我挑三样，我有两个龟啊。行，那你挑像三样呗。我奥特曼，我也想拿一个奥特曼。没有那么多奥特曼，有一个奥特曼就行了。哪里啊？哪里啊？和奥特曼，有可能是迪迦，有可能是泰罗。你们真的是，你们这些中二是可以的，但是中二一下就行了，也不是有那么多机会，好不好？我不是中二，我是为了咱们。那你妹妹要拿奥特曼呢？妹妹拿啥？可以拿奥特曼吗？不要拿奥特曼了！不要拿奥特曼了！